后面我看你发视频啊，你哥回家来了。哦，回来2天了噻。那你强哥都盘年房去了？强哥？没有啊，你说嘛一会儿回来的呀？强哥没跟他一起回来啊？没有啊，那你快点喊你哥哥接电话问问会儿呢。好，喂姐。你跟哥哥一路出去钓鱼啊？你都回了，你哥哥咋没回呢？哎呀，我都不想说，我看我的噻，不好说的。哎呀，快点，有话快说。他说他回来钓起的都，我劝他回来，他就不回来哦。这个人啊，真的伤心。我同样出去钓几天鱼，说你简直不想回的了。就这个问题，等下我回来，我就想好好收在这，我是遭回收的，我就遭回来，是吧？阿妈，哦，你快点去，一会儿都放了就。快点嘛，哦。这罗灿耍弄几天了，没有啥钓就回来晓。不晓得的，他以前一直都想出去游钓，这次终于得出去了，可能想多钓几天回来。差别的有双船头还跑那么远的去钓鱼。啊，幸好嘛，给你递了一路，不是说啊，不就放心了。就是啊，好歹我弟弟赶一路去的，不是嘛，我都不要去。就是啊。啊，罗俊姐这个家伙还不是你嘛？这2天也是一不懂事得很的，2个都不让人省心的很。这会儿是这个样子，儿长大了就好了哎。哦，长大了，你看罗强该长大了啦，他还不是一天到黑都硬是，又出去这些又啊电话又不打一个的。那经常他出去了之后，经常都给我打电话，我发消息，弄哪儿都跟我说，而且还2个月了的，不晓得打些样的。就是啊，一天到黑电话也没有打嘛，等我也在屋头也应劲，要得拿去钓鱼些去不，你不就按照我说，我想得多。红梅，你这样发视频的话，你先把人家亲妈屏蔽了哈。喂，兄弟，你给耍了那么几天了，还没打算回来？你不要的，真的正儿八经这边资源这个哈得很，我这2天都跑。我弟弟早就回来了，你咋不跟他一起回来？哎，你弟儿我谈没谈啊？这喊我出来钓鱼去，我弄他先弄湖北这边了。哎呦，他媳妇儿一打电话的，他那人硬是喊不钓水，到硬是车子开起就回去了，看把媳妇儿把车上硬是。啊，那我喊你家跟他媳妇儿撒谎的嘛，是。你给钓了那几天了，你回来得了，妈妈还担心你遭不住啊！别得你现在一个人来外县钓鱼，不然嘛担心得很。哎呀，担心啥子嘛？哎，喂，你妹，你千万别跟我没说，我一会儿在外面钓鱼去，听没有？你说当妈的，你说来担心你们嘛？哎，反正你个人注意安全，你早点回来得了，你别紧在外县说，真的，你一个人来外县。好，晓得了，好嘛。好。妹妹，哎，你这空气在我这些整的，我要吃饭的哟。哎，车个5分钟嘛，差不多可以了。装就得行了。啊。你这个是从过去放锅了，放那是锅进哈啊？你要听着歌嘛，我给你收。我说我整不了，你这是重用的哦。连蓝药呀。这就在好听，你弄些我唱歌了噻，你跟他唱噻。你喊我唱，你不唱哦？我唱我保听的，你唱好听的了嘛？哎，你记得给我妈说你第二回去喽。你说你第二想这边钓鱼哦，没办法的，我陪下来。不是你这个猫下子了，一天到大100万好。好情况。你手机烂了，发过咋没声音的哦？